主播，您可以从画面上看到，豪雨不断打进室内，狂风吹到连摆设的草木都快要承受不住了。山头的台风速度缓慢，但已经为南台湾带来致灾性的豪雨。画面中您可以看到的是高雄前镇区的某间饭店，户外的泳池因为强风吹击，掀起一波又一波的大浪。从另外一个画面来看，室内的情况是更夸张的，因为玻璃甚至已经被吹破了。 您可以听到这个风声非常的大，风势非常的强劲，地上还满是玻璃碎片，强风和雨水不断的灌入，连拍摄的人一旦靠近都快要被吹到站不住了。山头台风今天中午12点40分从高雄小港登陆，中央气象署针对高屏地区发布了强风警告，就怕台风携带的狂风豪雨会为高雄带来非常严峻的挑战。以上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消息，时间镜头交还棚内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